滚，这里是千千滚滚。笨蛋，笨蛋！哼哼。外面有人，外面有人。你的棉签呢？你的签签呢？外面有人，有动静。是那个小朋友回来了，小朋友回来了。在哪里去了？在这里。现在4岁宝宝了，4岁。不要挖人。笨蛋，戳死你！